爱我们的天父，我们感谢你，因你是何等的爱我们。虽然我们不完美，但你却为了我们赐下你的独生爱子，为我们的罪成了挽回祭，使我们因信他成为你的儿女。主啊，你知道我们时常软弱，时常因为环境、心理、身体等种种因素，忘了亲近你，忘了你与我们同在，忘了你是胜过这世界唯一的真神。主啊，求你再次用你的爱浇灌我们，填满我们空虚受伤的心灵，使我们有颗愿意为你热心侍奉的心，在你所建造的教会中成为你合用的器皿，在爱中彼此包容，相互扶持。我们也要为着教会接下来的事工审判屋的戏剧向你献上祷告。主啊，感谢你透过这样的机会，让我们用不一样的方式宣扬你的福音。主啊，求你让每一个看过这戏剧的人都能重新审视生命的议题，让这个戏剧能在他们心中扎根，成为你福音的种子。也求你亲自看顾纪念那些愿意摆上的同工，他们的辛劳。求你使他们有够用的体力来应付未来的表演以及筹备，也使他们周遭的人因着他们的付出，能看见你的荣美。因为我们知道，在我们所不能的，在你凡事都能。我们这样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宝贵的圣名。阿门。现在让我们一起领受上帝的话语。上帝的话语记载在以赛亚书55章1到13节。我们一起来读。你们那些干渴的，都当就近水来；没有洁净的，也可以来。你们都来买了吃，不用银钱，不用价值，也来买酒喝奶。你们为何花钱买那不足为食物的，用劳碌得来的买那不使人饱足的呢？你们要留意听我的话，就能吃那美物，得享肥甘，心中喜乐。你们为何花钱买那不足为食物的，用劳碌得来的买那不使人饱足的呢？你们要留意听我的话，就能吃那美物，得享肥甘，心中喜乐。你们将就近的来，侧耳听，就必得活。我必与你们立永约，就是应许大卫那靠靠的恩典。我已立他做万民的见证，为万民的君王和司令。你们素不认识的国民，你也必招来；素不认识你的国民，也必向你奔跑。都因耶和华你的神以色列的圣者，因为他已经荣耀你。当趁耶和华可寻找的时候寻找他，相近的时候求告他。恶人当离弃自己的道路，不义的人当除掉自己的意念，归向耶和华，耶和华就必连续他。当归向我们的神，因为神必广行赦免。耶和华说：我的意念非同你们的意念，我的道路非同你们的道路。天怎样高过地，照样我的道路高过你们的道路，我的意念高过你们的意念。雨雪从天而降，必不返回，却滋润地土，使地上发芽结实，使撒种的有种，使要吃的有粮。我口所出的话也必如此，绝不突然返回，却要成就我所喜悦的，在我发他去成就的事上必然亨通。我口所出的话也必如此，绝不突然。你们必欢欢喜喜而出来，平平安安蒙引导。大山小山必在你们面前发声歌唱，田野的树木也都开长。松树长出代替荆棘，番
请小朋友起立，一起到3楼的儿童牧区。今天牧师要与我们分享的主题是人生选择结果。我们请牧师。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平安。浩明今年几年级？4年级哈，好，4年级。好，爸爸妈妈在旁边 OK 了。爸爸妈妈在旁边。好，那个因为年纪比较小的小朋友，还有因为我们戏剧演出哈，因为我们今天像怕孩子比较小的哈，当然我们在进行这个时候，我们也会跟他说，这个时候需要爸爸妈妈是能够一起在旁边。那因为今天主日学，我们在暑假的时候会有他们参与的，因为这一幕会比较戏剧张力大一点哈，所以我们先把10岁以下小朋友先不要在这个地方好到时候如果父母亲的同意同意一下或者说可以陪在身边，我们再开始。人生选择结果，其实这3个字，如果你加上2个字，真实真实的人生，真实的选择，必定会带来真实的结果。这也就是这一次我们暑假要做的这个审判屋，这里有个审判屋的图画，它就是一个房子，然后有个锤子在中间，然后它下面有一行小字。就说真实的人们，真实的选择带来真实的结果。好，那现在到这里就好，都不用那个这里这样就可以了。那每一年这个审判屋的戏剧，它在呈现的时候，它就是美国有万圣节，那一群基督徒他认为说万圣节不给糖就捣蛋，然后万圣节其实翻过来叫Ghost 万鬼节，基督徒拜神的又是拜鬼，很奇怪。那但是你不去，人家说你不合群。他们说看有没有办法，于是他们在万圣节的时候，他们就参加万圣节的游行。在游行的当中，他们就演出福音故事或者耶稣的生平，大家觉得还不错，还蛮受好评。那他们就受到激励，他们都很爱演很爱演戏，这样不过瘾，那怎么办？我们把鬼屋他们来就追求刺激。那我们的信仰的故事、生命的故事，可不可以也让它里面有充满刺激？所以他就把鬼屋变成 Judgment House， 就是审判屋。好，你要刺激吗？来，你要看有关生死的议题吗？来，然后他们就创造了这样一个审判屋的一个戏剧的团队。那审判屋戏剧的团队，基本上他每一次的戏剧就是由10个房间组成。那从第1个房间到第5个房间呢，就是故事。什么故事？可能像这个主题，翻成台湾话比较贴近的意思叫不测风云，就是不可预料、意外之事情。所以可能意外的事情，可能是自杀，可能是癌症，可能美国像我去的教会，它是位于中西部的密苏里州，隔壁就堪萨斯州，下面就亚利桑那这些，那是什么有名的什么龙卷风种龙卷风都从那边上去的。所以我们刚开始去那边的时候，奇怪那个厨房那边有个小门，进去里面怎么那么多食物？大概大小的话，比这个大概只有从那边到这样，但是它是整个铁做的，然后锁在地上的那个水泥地上，那是避难小屋。万一那个龙卷风警报来，可能几分钟不到15分钟就来了，他们整个就要躲到那里面去。其他所有一些木造的在地上的全部都会被连根拔起。所以在审判屋，在这个戏剧里面，他们有尝试过很多主题。从第1个房间到第5个房间，就是不同的故事。然后今天我们看到的这个场景，就是第6个房间，就是审判台。然后审判台之后，它有它的故事进行的方式。所以今天牧师从人生选择结果要来跟我们探讨就是说我们不管是还没有认识上帝，或者认识上帝久久的，如果有一天我们站在这里的时候，我
我们如何去面对？好，我们来看第1章。这张照片就是这个故事的开始，有一个和乐的家庭，或许像你的家庭，或许像我的家庭。每天早上，大家高高兴兴的在那边谈论一天的计划，看似非常的平衡，看似没有缺乏什么。夫妻，如果他们会动这部影片会动，他们还有宝宝孩子跟父母亲的互动也都很好，他们就和乐的一家。但是他们生命当中真的什么都有了，都充足了，都充满了吗？那和乐的一家，他们将开始展开一天的活动。在这个当中，这个穿白色衣服的就是这个家中的大女儿那这就是大女儿，然后她就是跟她的朋友来到了教会。教会因为圣诞节的时候正在进行一些手偶剧所以你可以看到后面有一些那个手偶，好像那个芝麻街的手偶他们就在那边演出。然后粉红色这个女孩子是一个基督徒，她就带着这个家庭的这个大女儿来到教会里面，然后也让她参与在这样演戏的当中期待有机会传福音给她。因着这样的参与这个穿白衣服的大女儿，她也觉得说，她就觉得说，有那个兴趣有这个兴趣，要多了解一点说这个女孩子她所说的粉红色衣服的女孩子所说的信仰到底是怎么样一回事。好，然后在表演结束的时候，这个就进入了后台就是他们我先解释一下，我们回到上一章，有没有看到那个衣服是一样的？白色衣服跟粉红色衣服。好，然后再看下一章，白色衣服、粉红色衣服，什么变了？人变了，对不对？好，这个就是我们在暑假的审判屋，每一个人你不用从第1幕跑到第10幕，你只要待在那个地方。好，所以我们可以有很多的人参与。好，我们回到上一章好，所以你可以看到，本来是这2个人演他们只要演这个下一组人来看的时候，他们还是演这个。好，下一章。好，那在这个后台的当中呢，这个穿白衣服的女孩子就在问粉红色衣服的女孩子说，是吗？你所说的耶稣爱每一个人，也想当每一个人的朋友，是真的吗？那刚刚在教会我们有庆祝耶稣的降生这些跟我有什么关系？这粉红色衣服的女孩子就跟白色衣服的女孩子说，耶稣来到世上最大的目的是为了每一个人，而且他要告诉大家说，天父上帝有多爱他们，而且为了我们的罪钉在十字架上。那除了圣诞节，更重要的一个节日是什么？复活节。所以这个为我们的罪而死的耶稣呢，他就是没有一直停留在死亡等他复活之后呢，他也担当了我们所有的过错那这个小丽她听到这样的时候，其实刚刚在这样的家庭里面，她或许觉得那所有的一切都是本来就有的她也享受在这里面，可是她不能够去明白为什么有一个人能够这样为他牺牲。但他听到这个故事的时候，他其实很感动。他或许没有像我们生命经历很多大风大浪才说真的我只有圣耶稣可以靠了。还记得吗？耶稣在显现丁肯给多马看的时候，多马说，主啊，我知道是你的时候，耶稣说，那听到而没有看就信的人是更大的福气。所以我们当中如果有些人很单纯的生命没有经过很多风浪，但他根据我们的叙述，根据我们的一些的不同方式传福音的方式，如果他接受了耶稣，这是大有福气的。所以这个白色的这个女孩子白衣服的女孩子，这个大女儿听到这个朋友这样来跟她介绍之后呢，她就说，那我要怎么样可以那个跟耶稣发生关系接受他他说你可以做一个祷告你可以做一个祷告那怎么祷告呢？他说好，那他就告诉他说那我跟你讲就说刚开始你有一个对象，然后
告诉他你要接受他，也谢谢他为你所做的一切。好，所以这个白色衣服的女孩子，她就祷告了。她说，耶稣，我的好朋友告诉了我很多关于你的事，还有你多么爱每一个人，甚至于为了我们，你承受了可怕的刑罚。谢谢耶稣为我们做了这些事情。我知道，我原本不值得你这样做，但你却选择原谅我一切的过错。我相信你是我的救主，我要接受你成我的救主。求你每一天都来帮助我，帮助我能够为你而活。然后他就问他朋友说：“哎，这样可以吗？”然后他们两个就一个拥抱，就说：“太好了，因为他们在主里已经是一家人了。”好，当这个画面，不要跳下一张不要跳下一张当这个画面，停在这里的时候，其实后来出现了两个人。刚刚一家人里面，白色衣服，他有一个哥哥，那个哥哥来找他了。哎，看到妹妹好高兴，哎，你们在聊什么？哥哥，你知道吗？我刚刚做了一件事情，什么事情？我接受了耶稣成为我的救主。酷哦！他们的兄妹表情，那个感情还不错。酷哦，恭喜你，恭喜你哈！或者这个哥哥说，他有他的台词因为我没有演那个角色，但是那个哥哥就是跟美美感情还不错说就是很少看到美美有那么高兴的表情。后来他妈妈就来了，那一家人感情也都还不错。妈妈，你知道吗？我刚刚做了人生当中一个最重要的决定。妈妈说什么决定？我接受了耶稣成为我生命的救主。妈妈说，那个表情，很多妈妈这样就孩子很兴奋告诉你，妈妈你看我这个，爸爸你看我这个，然后你的表情，知道我的意思吗？不以为然。其实这妈妈有点，这样子那这个妈妈就要转移话题。那我有个重要决定，现在我决定把你们带去，把你们肚子喂饱饱，让你们都吃饱饱的，好 ，OK。然后看似一切很幸福，看似一切很美满，我们的人生发展到这样的过程当中，也往往是这样，一切非常的顺遂。那个民谣的家里是在不要，埔里是老家嘛？国姓是老家那你可不可以叙述921那时候很简短的？那时候家里的状况是怎么样？921的情形，这其实我不在那边啦，是我妈妈在那边。妈妈在那边啦，妈妈在那边那我听我爸讲，就是说那天晚上就是很闷几乎都没有空气，他觉得非常闷，所以他晚上都睡不着，所以他那天没有沉睡。是。那刚好就是发生地震的时候他睡的地方有个衣柜就倒下来。是。那他差一点就被那衣柜压住，可是他就是没有睡很好，所以他就很机警的就先起来了。是。那听他叙述是说那一天的山上，因为我们住山上，很像是有炸弹轰炸的感觉。就是因为那个走山很严重，所以就整个都爆开这样子。你刚刚讲的是爸爸还是妈妈？爸爸跟妈妈。爸爸跟妈妈，因为刚刚我只有听到爸爸写的跑掉。妈妈也跑掉了。有啦，对，都跑掉。对，没关系，不会坐这边。好，谢谢那个明雅。我刚刚其实都没有跟他讲，我刚刚问就说，其实有921经过以后，也有基督教为这个写一首歌。他说昨天有说有笑，结果一个晚上当中，天摇地动，全部都变了。连那个眼泪要擦都来不及擦我不知道我们每一个人，我们有把握下一刻你会发生什么事情吗？我们来看这发生了什么事情，他们要去吃饭了。我们看到其实在这个当中可能不是很明显这个其实穿白色衣服在这个白色衣服就是那个大女儿，然后这个其实是一个 waiter 一个侍者，他过世。原来这个一边讲手机，然后就冲进了他们吃饭的那个餐厅。好，我们来看下一张。然后妈妈，这就是妈妈也是那个我们可以看到那有个女孩子那个就是肇事者有人帮忙打电话报警。好，我们再看下一张。然后后来这4个人都被
蒙上白布啊，因为在这场车祸里面，那个妈妈以及穿白衣服的女儿，以及她的朋友以及威特这4个人，在这场车祸当中上升了。这是一个我们很难去接受的一个事情，在生活当中却有时候我们没有办法去说你不要来，他就会不要来的事情。所以一个家庭在这样的一个时间，突然之间就是女主人还有这个女儿就这样过世。那威特他家里的状况我不知道，那么他朋友家里的状况我不知道啊。所以当丧礼进行的时候，咖啡色的棺材装着过世的妈妈，银色的棺材装着过世的女儿，穿蓝色衣服的就是哥哥啊。那爸爸在后面啊，这个是牧师啦啊，隔壁爸爸在那边跟他讲话。好，在这个当中的时候，这样这个迪丽，他们要吵不行，他们要上面4年级以下小朋友不可以，要到上面啊，不可以看，对，不可以啊。好 ，OK。然后在这一个房间里面，其实这个儿子他有问了爸爸许多的问题，其中包含就是说，爸爸，妈妈跟小丽的灵魂现在到底在哪里？这个爸爸也不知道如何告诉他。好，然后他试着跟孩子说，有一天我们可能会在天堂相见吧。我想小丽和妈妈现在天堂一定过得很快乐。还有，你知道你妈妈这个人，她很外向活泼，她已经交了一些的朋友。儿子问他说：“爸爸，你确定吗？”那他说：“我希望有一天，我根本没办法接受这个事实。我希望有一天我们一家人还可以团聚，但我根本不知道到底灵魂会去哪里哈。那这个哥哥突然想起一些事情，他说，妹妹在意外的时候发生的当天有告诉我一些事情。他说他已经接受耶稣成为他的救主，还有他的罪被赦免了。他也知道他生命结束后会去哪里。他看起来好快乐，可是，妈妈。”我从来没有听过妈妈说这个。那爸爸，你有确定他们都在天堂吗？那这爸爸还是试着要安慰他。那最后这个哥哥，他就是在这个棺材这边他就抚摸着妈妈的棺材说：“妈妈，你真的是一个好妈妈。”他先抚摸妹妹的棺材说：“妹妹，你是一个好妹妹。我从来没有看过你脸上那么满足以及确定的表情。我相信。”你的灵魂现在已经去了，你说的那一个地方，我相信你是快乐的。然后他也去妈妈的棺材隔壁，跟妈妈说：“妈妈，你真的是一个好妈妈，你把我们照顾到无微不至。我好希望能够跟你再见面，可是我真的不确定我们会不会有那一天。那现在我们要先离开。所以这个夫妻跟儿子。”就带着生命当中许许多多的疑问跟伤痛来，在他们生命当中，在这里2个人就离开他们生命。接着呢，我们这时候要让大家来看看这死掉的这个4个人他们在这个过程当中，他们发生了要面对怎么样的事情。好，那请出现灯，然后我们后面2个灯，先把它关掉。
耶稣来到这个世界上，为了承担我们的罪，死在残酷的十字架上，并且第3天从死里复活。上帝提供了这个救恩的礼物，给所有相信耶稣为他们唯一的拯救，唯一能够赦免他们的罪，以及与上帝和好的管道。任何人只要接受了这个礼物，就成为上帝家庭里的儿女，并且永远和他同在天堂。约翰福音3章16节说：“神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耶稣赐给他们，叫一切信他的不至灭亡，反得永生。”我在你们面前翻开生命册，这本书记载着那些已经被救赎人的名字，就是那些选择相信耶稣为他们救主的人。你们当中有些人已经预备好了，但多数的人没有。当我叫到你的名字的时候，请往前站。恩慈。是的，法官，我在这里。恩慈，你明白了上帝要给你的礼物，你也接受了他要给你的救恩，并且你地上生命结束前的最后几个小时，你仍然满有喜乐地告诉你的朋友小丽，罪要如何得赦免，以及如何成为耶稣的朋友。进前来。请进去我为你预备的地方。谢谢耶稣，这真是太好了。哇，今天好漂亮哦，真的是天堂耶。小丽。是的，法官，我在这里。很多人会说，让一个女孩年纪轻轻就葬送掉了生命，是一件悲剧。但你早已选择了对的道路，你选择接受耶稣要给你的救恩。现在你已经准备要进入永生，在那里将不会经历痛苦伤心。你将在耶稣面前，就是那献上自己生命拯救你耶稣的面前永远站立。请进去我为你预备的家吧。美惠，请往前站。法官，我在这里。我真的是很高兴看到小丽跟恩慈，他们是安全的。我知道每条路都会通向天堂的。那我现在可以进去跟孩子们在一起了吗？很抱歉，美惠。但是你是不被允许进入天堂和小丽恩慈在一起的。你没有选择接受那透过耶稣为我们流的血预备的永生，因为你没有接受耶稣来为你的罪受罚。现在你必须为自己所犯的罪付上代价。可是法官，我这一生都做得很好啊，我一直都在做那些对很好的事情。我照顾我的家人，他们也都知道我爱他们啊。我还在爱心厨房当义工哎，上帝应该看到我做这些好事了吧？你可以保证你这一生中从来没有犯过错吗？我不能，可是法官，没有人是完美的啊。我已经尽量做到最好啦。我帮助别人，我把别人摆第一，我爱我的家人。我是孩子们的好妈妈，我应该去天堂的，这不公平啊！你难道就不能例外吗？经上记着，世人都犯了罪，亏缺了上帝的荣耀，没有人能在上帝面前称自己是完美。上帝也不允许罪进到天堂。
这就是为什么上帝允许让他儿子耶稣来为我们的罪付上代价。但你拒绝了这样的礼物，所以现在你要为自己的罪受罚，就是永远与上帝隔绝。不，我愿意接受耶稣，我愿意接受他给的救恩，我知道再也没有考纪念，别把我送走！志伟，请往前站。这根本就是一场意外啊！我才18岁，我不知道自己会死，我以为我会毕业，然后结婚，有自己的家庭，为什么会这样？我都没有机会过好我自己计划好的人生。经上记着，凡事都有定期，地上的生命不过如烟雾。你计划了你的人生，但却没有想到你的永生。你的名字并没有记录在生命册上。现在你必须为你所犯的罪付上代价。你选择了不让上帝成为你生命中的唯一，现在你必须用永远与上帝隔绝来付你罪的代价。你根本什么都不知道，我怎么会知道我的人生这么短暂？为什么不给我第二次机会？我一定会开始给上帝时间的。当我叫到你名字的时候，请往前站一步。开张语音。陈瑞慈。王震。佳瑜，现在还不是你们的时候，但记住，没有人知道你生命会在哪一天，或是哪一秒结束。有一天，你会站在这个审判台上接受审判，你们可以离开了。但当那一天到来的时候，你们的名字会被记在生命册上。后面灯可以打开哈，我们请这些演员哈可以出来了哈，谢谢他们哈，很辛苦。好，那这个是我们跳下一个哈，好，那这是我们其中的荧幕的一个呈现，或许我们心里会有些疑问，像那个妈妈，我做了那么多，或者。那个威特说不公平，我才18岁。其实这一个戏剧，它的目的不是要去吓你说，啊，你一定，那个一定要信耶稣，不然怎么样怎么样。有些小孩子可能出生没有几天就过世了，可能很多的地方有些人一生当中没有听过耶稣的名字，但是我要讲的是。这些的人，其实上帝有他拯救的计划。可是这样的一个戏剧，对基督徒来提醒：当有一天我们站在这个审判台前的时候，我们如何跟耶稣面对面？当有一天我们曾经传福音给我们的家人、给我们的朋友，而他们拒绝的时候，我们是不是还要更加努力的来为这些人？付上更多祷告以及带领他们的一个代价。所以，当审判台完了以后，就会进入到下一个房间的场景。大家写的就是地狱。在这个地狱的当中，有一个这个地狱的使者，他就在那边讲话。他讲的意思就是说，这里
你充满着你无法想象的恐惧。圣经说，在那里的必要哀哭切齿了，因为充满了烧不尽的永火。这个记载在启示录20章15节。若有人的名字没有记在生命册上，他生命册上他就被扔在火湖里。所以，除了这个地方之外，你可以不用相信这些，你可以忽略死后的生命，你可以当这个死者好像什么都没有说过。但如果这些都是真的，当然你们有自由意志可以选择。如果这是真的，那除了地狱以外，你将没有任何的选择，而这是充满一个悔恨和绝望的地方。好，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它就是有一些的场景，因为那个比较暗，所以没办法用照片来显示出来，还有影片。那下午的时候，会有给其他教会，因为下午时间比较长，会给他们看。好，我们来看下一张。然后之后，他进入的一个房间，这就是永恒的家，在一个天堂的地方。那被接纳，然后在这边，以前过世的人都在这边，重新在这边团圆团聚。这个故事，我们刚刚看的这个故事叫做不测风云，因为很多的时候，我们的生命在无人能够预测的状况之下，就被翻转了，有时候是被扭曲了，有时候已经失控了，不是我们能够控制的。也许我们并没有期待是遇到这样的状况，可是有时候真的不是我们能够预料。好，那也许刚刚这样的一个演出方式，也不见得是你所预期的。好，那牧师要特别讲一下，审判台的时候，他没有说一个门是往天堂，一个门是往地狱，这是一个戏剧呈现的效果。但是我们来讲，若不是走在救恩的道路，那个门是窄的，那就是在那无穷的悔恨的当中。好，那所以真实的人生面对真实的选择，最后必定带来真实的结果。刚刚我们读以赛亚书55章6节，圣经怎么记载？55章6节有圣经的。好，我们回到前面，我们看一下55章6节是以赛亚书55章6节，我们来看一下。好，我们一起来把这个经文念一下。当趁耶和华可寻找的时候寻找他，相聚的时候求告他。是啊，我们既然已经有这样的一个救恩，这样的一个神给我们的恩典，相信我们每一个人，必能够在这边来得到呼求的时候就能够找到，我们靠近的时候，就一定能够感受到耶稣在我们的身旁。所以期待各位弟兄姐妹，那今天从这样的一个呈现，从这样的一个过程的当中，当然等一下，如果我们礼拜之后，有一些要讨论的，可以讨论。那我们有一个姐妹，穿粉红色衣服的，丽娜姐妹在这边，她也是在这个里面了解很多，那也可以跟她做一些的讨论的，那我期待我们的人生每一次的选择，当然我们都是负责任，那最后我用一个审判屋我去看的一个去美国这几年看的一个分享做一个结束。我第一年2010年去看，就是看这一出不测风云。看的时候，因为我们要来台湾要演出，所以他让我们可以摄影，我一共进去拍了4次，4次就说因为要拍那个场景，就跟着第一组进去看，然后就这样看，一共拍了4次，有时候看那个角度不好，换个角度再拍，用摄影机拍了4次，然后我哭了4次，不是我爱哭，也不是被吓到，尤其在车祸现场或者在审判台那一幕，因为我自己是第一代基督徒，所以我就想到那些还没有信主的家人。另外有一个是，当有一天
我都是一个牧师了。那当有天耶稣说 OK， 我给你10秒钟，10秒钟以后在这边报道，我已经预备好了吗？我可以坦然无惧的站在他面前吗？所以我觉得不管是对基督徒或还没有认识耶稣的人，都是一个很近距离有这样的一个醒思深入的一个机会。那在2年前那包含民谣、暑期还有一些的青年，我们也到屏东有去看这样家具班浩式的这样戏剧，因为已经在台湾演了在这个过程当中那他们也在这2、3年知道教会预备要做这些事情，他们也非常乐意积极的投入也甚至于当他跟家里面的分享的时候家里面的人也觉得都很感动所以我觉得不是看只有听民谣讲而已所以民谣应该很会讲好，那等一下我们下面有这个教会公报教会公报第二版，这里有写一个教育博览会为主日学打基础其实这一次上个礼拜五和这个礼拜五，因为南部跟北部有办教育博览会，大概都有几百个主日学老师参加当中有工作坊工作坊当中就有几十个老师在那天下午分2个梯次一次几十个，2次几十个这样过来，所以也是介绍这样的一个戏剧学校的方式，让他们了解所以期待我们大家在暑假家具们号是这样的事工可以多多的参与最重要的，我们一定先为这个事情来带到那你说我要怎么参与有人说我不要欢喜来，我们回到刚刚第1章我很简单的讲一下那个照片的第1章，照片的第1章。好，你如果说我说我什么都没样我嘛没样欢喜下一张。好，有没有看到？其实它的一个一个房间，其实那个前面有个阿嬷的那个位置大概就是在这里，然后这里就有一条线，我们就是在这个位置。那个阿嬷她怎么演戏不要演戏，坐在那里然后打麻声音数到20会吧，数到20起来笑一下再继续打20再起来笑一下。对，有这个阿嬷坐在这里，这个家庭就变得很温馨，对不对？好，然后第1幕呢，我们在跟几间教会联合要演的时候，第1幕是最早被抢去的，为什么呢？因为我们1个小时，你多爱演戏，你就只能演5分钟，为什么？因为每一个房间演的戏的长度要差不多，所以第1个房间你看完，你要进入第2个房间的时候，外面还有人在等。当你进入第3个房间的时候，第2组人就进来了，一次我们就放15到20个人进去，所以1个小时你会演6次，3个小时你会演18次，3天你会演54次。那第1个房间为什么很多人抢？那个已经被贵格英才教会我们要演第1个，为什么？整天晚上都在吃东西那是很好的事情然后整天晚上在那边吃了好 OK 那一样好，那我们来看第2章。第2章是希望教会他们已经认领。但我们如果有些小孩子，我们可以练，因为我们有3天晚上，有时候有一些小孩子可能需要轮替有的可以放在天堂。那小孩子怎么演？他怎么知道？这个台词全部贴在后面的墙上了。都在后面墙上，只有最后老师会叫大家我们都出来做一个祷告，那没有什么台词，所以对小孩子来讲，这个是很好上手的一个场景的好，那我们看下一个，因为距离的关系，这2个女孩子在讲话的时候，其实大概就在这里，我们就隔一个桌子然后就是这样讲话。他们虽然很小声，但你们都听得很清楚他们在讲什么。他在讲他生命当中要怎么样接触然后接受这个耶稣了。好，第4个房间，这一个在屏东演的时候，或在美国演，我们这里应该也是这样。他是真的去切那个车头，然后放到房间。然后我们不是有4个死人吗？死人要不要有条件？要。第1个不能打呼，不能打呼。然后你有没有看这里？其实它是画一条线，这里有一条线，我们就是进去，而且刚刚进到那个房间，它是全部暗的。我们进去以后呢，因为他有引导员，他有个安全人员，安全人员在最后关门的时候，他故意就很用力，让嘣很大一声，突然这个车的灯它就有的还在闪烁，所以其实那个女儿躺在旁边，她一只手是在里面的，她还在控制灯光，就有那个效果在这里面，所以有些很细微的部分，他们都有注意到好，那我们看下一张
好，所以你看这个灰色的地方，其实我们都是站在这里，哦，就那么近距离。好，下一张。好，再下一张。好，然后在每个场景，因为我们是从大概他们是从6点到9点，然后我们这次在7点到9点半，好，会2个半小时。那为什么在晚上也是这些男生？好，因为这台词不长，所以每一个人都可以来演，好啊，所以下了班就可以来。那会不会肚子饿？会，所以每一个场景房间，其实我们都预备后台。他们教会刚好有的房间大，有的房间小，这些房间不大，没有后台，要不要吃东西？要，所以全部的东西都在棺材里面。好，这组完了，中间有空档时间，赶快打开来，大家自己下一组敲门要进来，赶快盖起来哈。所以那个不是冰箱哈，那个食物柜哈，就是在这2个里面。好，那大概哈，这个只是一个介绍了哈。好，那我想今天牧师就是透过这样的主日哈，以赛亚的这个经文以及这样的一个主题，按戏剧宣教的方式来跟大家做一个分享哈。期待我们的人生真的都被神所祝福，并且我们随时预备好，我们同心来祷告。爱我们的父神上帝，谢谢你如此的爱我们，你让我们在人生当中有很多的选择，你让我们有自由意志，但是我们却没有办法去掌握说，到底我还能够在下一时、下一刻的时候，在什么地方，是不是还有这样的生命？我们谢谢你，让我们透过这样的戏剧以及你话语每天的提醒，让我们能够过着一个警醒的生命，随时预备好，能够在你的审判台前坦然无惧。主，若弟兄姐妹当中因为这样戏剧有感到震撼或心里有一些不安的，主，你让他们知道，在爱里没有任何的惧怕。审判并不是刑罚为目的，而是提醒我们警醒，要活在你的恩典的当中。求你帮助我们每一个人，不单单我们自己能够重新得救，我们也能够将这得救的好消息来向我们周遭的每一个人来传播，让每一个人都有机会接受你成为救主。谢谢你，祷告奉耶稣基督圣名，阿门。现在，让我们一起唱诗回应上帝的话，请起立，我们一起唱圣诗258首。我
请坐。